强力机械团队深耕台湾印刷与印后加工业界20余年，致力于提供客户更全面性的印后加工解决方案。强力机械在台湾进入传媒400年这样特别的时刻，打破以往规格，在台北国际印刷机台展上展示多款令人振奋的机种。本次展览以印后加工工艺为主轴，展示了在印刷到成型这一段生产流程中，可以降低工时成本、提升产能、提升产品品质的机种以及工艺。围绕主轴的另一大展会亮点便是凌云光品检机，也是我们本次展览中驻足率最高的机种之一。其每分钟300米的最大检测速度，以及高精度与高效能的检测软体，可以满足多样化且高效率的品检需求。透过吹气或是翻板结构，可以将相机检测到的好品与不良品进行分类，电脑自动生成分析报告，可帮助客户从单纯的品检挑废工作，逐步往印刷制程方面进行源头的追溯及做出相应的品质提升，从而实现真正的降低不良率。另一个话题产品为平压平烫金机，最吸引客户的是其拥有较小的体积，且拥有1050×750毫米的最大书纸尺寸，并且可接受60克至3毫米的纸张厚度。对于不管是否有场地尺寸考量的客户，皆是非常实用实惠的一款烫金机。在展会中，我们也听到了一些客户对于其他清废机调机时间久的疑虑，因此我们必须向您介绍这款清废取品机。它拥有业界最高效率的调机时间，特别是最常见的对差和形，更可以显著地发现其调整与清废效率，并且避免了人工打只除废伤及产品本身的情况。针对这次展览的合样，我们也在设计及模切上费了一番心力，展示盒采用博斯特模切机与其标准工艺进行模切，搭配自产底模机切割的底模板，并且透过生产影片与实体展示展现模切效能与品质的提升方案。我们是强力机械，透过工艺以及杰出设备的力量，让印后加工悄然精彩。